为什么我要拿个胶带把这个滤芯给它套住？因为等一下我拆的时候，它不会流的到处都是，这样可以保持挖机的干净，这样就不会流的到处都是，对吧？机油是500个小时换的，然后这个液压的1000个小时。大家很好奇我用什么机油的？我是用美孚的。现在看一下，行走齿轮明天换。